像是我们家族里的一个禁忌吧。老一辈的人认为打喷嚏会让你的灵魂脱离你的身体，所以出门前若是打喷嚏的话，就要在家里待一段时间才可以再出门。若是在工作中，也要暂时停止手边的工作。若是在选择岔路的时候打喷嚏，就要选择另外一条路。差不多了。虽然常常在想，自己是平凡人，过平凡的人生就够了，但是其实我真的甘于做一个平凡的人吗？虽然我除了喷嚏比别人多一点之外，好像再平凡不过了。哎，在干嘛啊？讲话啊！干嘛不讲话？哎，你感冒？有人在想我啊？白痴哦！哎，我要先去上班喽。那等下你看你是要坐计程车还是公车什么？先这样哦 ，OK 哦，拜拜。哎，你身上没有钱吧？先借你，拿去啊！记得要还哦。很厉害吗？一天到晚迟到，昨天、前天、大前天，我一定会跟上面报备。哼！怎么是三明治了？你要吃吗？拿去。
哎，有人要跳楼哎！这栋不是在对面而已吗？借过一下，借过，借过，借过一下。常常在想，我只是平凡人，过平凡的人生就够了。我从来没想过要出风头，穿便宜舒服的衣服，不会特地去买名牌鞋，车子也是二手的。学生时期也是有分数，有过就好。父母做领退休金，不用寄薪水回家。人生也浑浑噩噩的在社会打滚了一大半日子，日复一日。但是其实我真的甘于做一个平凡的人吗？哎，你感冒哦？有人在想我啊。白痴哦。好像是我们家族里的一个禁忌吧。老一辈的人认为打喷嚏会让你的灵魂脱离你的身体，所以出门前若是打喷嚏的话，就要在家里待一段时间才可以再出门。若是在工作中，也要暂时停止手边的工作。若是在选择岔路的时候打喷嚏，就要选择另外一条路。老一辈的人认为打喷嚏会让你的灵魂脱离你的身体，脱离你的身体。